括上就赖踏着阿斯连诗呀29岁生日感言，懂得珍惜身边人，单身凯 Shaker 庆祝29岁生日感言开心，其实真的可以很简单。近日有吴小圈中人生日，将大卫70大寿，林夏薇亦庆祝30岁牛一寿喜女连诗雅 Shaker 寻日庆祝29岁生日，有好友周柏豪、郑容及一大班公司同事开 P 庆生，收花切 cake 收礼物。见阔少就爱石恒聪同蔡卓妍阿三踏着单身凯 Shake A 亦送上祝福，生日有好友陪伴已经心足。迎来最后一个二字头凯生日 Shaker 社交平台有感而发，惊喜一浪接一浪的生日，流了很多开心和感动的眼泪。大了一岁，懂得把很多事情看得更仔细，更懂得珍惜身边的人和事。开心其实真的可以很简单，很多事情都只是在乎于你的心态和态度。我很开心，因为我身边有很多很爱我，我也很爱的人。 There is just nothing more I could ask for。 人夫周柏豪都有和 Shaker 生日，黄家驹离世24周年，加强无尽思念，还痛吗？痛啊。 Beyond 灵魂黄家驹于1993年6月30日离世，一别已是24载，各地歌迷都用不同方式悼念这位超级偶像。家驹胞弟黄家强于凌晨20在社交平台留言，回归前夕又何时吐是欢腾，奈何啊，无法感受。此时此刻放不下无尽思念，还痛吗？痛啊。家驹永远怀念您。队友叶世荣在踏入零时就留言怀念家驹。皇冠更早于昨午已留言抬头望天，无限追忆。大家对家驹的思念，相隔了24年仍没减淡，和桂纶镁撕破脸。小 S 气炸放话我跟他断交，艺人小 S 以直率大胆的主持风格爆红两岸，还常在社群网站分享追剧心情。最近男神从胡歌、孔刘又换到池昌旭，他得知日前桂纶镁受邀前往首尔的知名品牌酒会，恰巧和新欢池昌旭同台，气得在脸书上扬言断交，放话要各大厂商尽管来邀约，只要能见到池昌旭，价码怎样都可以。小 S 近年来不断煞到男韩欧巴，这次的新对象就是主演韩剧《奇怪的搭档》的池昌旭，先前大方在脸书告白，我已爱上池昌旭，什么都不要跟我说，我不听我不听。还有粉丝热心替他合成和池昌旭接吻的照片，但桂纶镁21日出席在首尔举办的时尚趴，意外和池昌旭同台，让他大吃飞醋。得知桂纶镁和池昌旭出席同个活动，却浑然不知，让小 S 火大，在脸书呛声我要跟桂纶镁断交，抱怨为何桂纶镁都没有注意到池昌旭的存在，让他气炸放话，不管什么牌子快带我到韩国，收费完全可以乱谈，还亲昵称呼池昌旭旭旭，让粉丝笑翻。亏他有时候觉得你真的是神经病。你有想过池昌旭的感受吗？邓紫棋妹妹也超会唱，巨费狂飙修炼爱情好听击推邓紫棋 GEM 凭铁肺唱腔走红两岸三地，没想到妹妹也有相同的嘹亮嗓音。邓一玲29日开通 YouTube 频道，上传第一个正式录制的翻唱影片，挑选金曲歌王林俊杰的《修炼爱情》，唱到副歌的高潮段落时，展现巨肺实力狂飙高音，坚强唱功令人赞叹。
影片中，只见邓紫棋的妹妹邓依灵头戴大副耳机，穿着简单的白色 T 恤，沉稳地抓着麦克风，缓缓地唱出一句句歌词。尽管一手拿着手机提词，也丝毫不影响表现，与身旁伴奏展现绝佳默契。事实上，邓依灵早在2011年就曾参加第三届 Supernova 2001全港联校歌唱比赛，虽然当时年仅15岁，依然展现超强实力，一路杀进前五强，连子子都忍不住赞叹，和我的声音好像。对于日后是否会踏入演艺圈，邓紫棋则表示一切尊重她的意见。足球巨星 C 罗在当爸，大晒龙凤胎萌照。葡萄牙足球巨星 C 罗 Cristiano Ronaldo 今天对外宣布将不会参加周末的联合会杯足球赛 Confederations Cup 季军赛，因为他要飞去探望刚出生的龙凤胎。法新社报道，葡萄牙国家足球队昨天在准决赛的罚球大战中以0-3败给智利。几个小时后， C 罗表示自己已经获准缺席7月2日将在莫斯科举行的季军赛，并动身飞去探望他刚出生的双宝。葡萄牙接下来将遭遇德国队。 C 罗今天在社群媒体 Instagram 和脸书各张贴一张他双手各自怀抱一个宝宝的照片，并写道，好开心可以怀抱我生命中的两个新欢。根据英国每日邮报 Daily Mail， 一个月前外界才传言 C 罗22岁的西班牙辣魔女友罗德里格斯 Georgina Rodriguez 已经怀有5个月身孕。这个年轻的家庭未来几个月内将再添新成员。C 罗五月在社群媒体上张贴他环抱罗德里格斯肚子的照片，看起来深情款款。32岁的 C 罗据信是透过住在美国西岸的代理孕母产下双胞胎，他已经有一个7岁的儿子小克里斯提莱诺 Cristiano Ronaldo Jr. 也是透过代理孕母所生。根据葡萄牙媒体， C 罗的双胞胎马德欧 Matteo 和伊娃 Emo 于6月8日出生，代理孕母获得20万欧元约新台币703万元的酬劳。四度获得国际足总金球奖的 C 罗对私人生活通常相当保密，不过已经2度对外公开生子喜讯。